这是什么情况？比赛结束之后，日本队的主教练拒绝跟中国队的主教练握手，真是输球又输人了。这一幕也让现场的姚明看呆了。那么这场比赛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中国女篮为什么让日本队如此的生气呢？这场比赛是中国女篮对战日本队的比赛，来到了决战第四节，目前中国女篮大比分领先了日本队。日本队在前三节被中国女篮完全给压着打，但是第四节即使中国队大比分领先，我们也不能有任何的放松，要时刻去提防日本队的反扑，尤其是第四节一上来这几分钟。日本队第四节率先调整了一个阵容，他们也是拿上了他们非常好的一个小阵容来应对中国队。吹了烈乳的一个犯规啊，日本队尝试把球给到低位，球权还在日本队这边，因为掩护，小吉灵45度的三分没能投进，黄思静抱下篮板球，杨立伟快速的把球传了出来，烈乳再要球，连续的打进打出，中队还是坚决的打篮下，但是烈乳又被吹了一个进攻犯规啊。烈乳啊，一下子被吹了两个犯规，这一下中队还是遇到一点麻烦的，球权又暂时回到了日本队这边，中队掩护换防，烈乳扑出来田中加位的中距离篮板球又被黄思静收下，黄思静弧顶拿球先观察，日本队防守缩得很小，杨立伟晃一下，好球，非常犀利的一次进攻，中队第四节也是终于打进了运动战的进球，加击，两个人夹击的时机也是非常好，日本队进攻出现失误了，少廷停顿一下，烈乳中路持球下顺，一打三，中国队把日本队再次给打停了。来看暂停回来啊，日本队的这一次的进攻，中国队还是要全力的做好每个回合的防守。日本队回来之后呢，命中了中距离跳投，32号的宫崎早智，宫崎早智呢，这名球员也是日本队的主力后卫，曾经也是连续参加了好几届的亚洲杯。中队注意防守，宫崎早智拿球把烈乳拉出来，中队要注意补防啊，要提防他突到底线。宫崎早智选择了投三分。来看中队的转换，黄思静对阿晨回传，球转移得很流畅，李元底角的三分。对阿晨抢下了进攻篮板球，球又回到李元手里，又一个篮板球啊！没想到是李元拿到的。刘嘉诚好球，运一下找到了节奏和手感，恭喜嫂子。篮板球，日本队成功的把这个球给救了回来，恭喜嫂子啊！遇到了少廷的防守，哇，日本队这个三分球投的还是比较远的呀。中队现在在防守端，在外线的防守端啊，想办法继续向外去顶一下啊，尤其是日本队的三分，一旦他们的三分球投开，在追分上追的还是比较快的。
刚才投进三分的是日本队的平野爱佳，中国队拿上韩旭，篮下再起，这就是我们的高度优势。两队目前在第四节是完全啊两种截然不同的进攻风格，中国队这边还是打我们的高度，打我们的内线，日本队这边呢还是他们的小阵容，打速度，打灵活度。两边各自有各自的特点，就看谁能够啊把自己的体系的优势完全最大化的表现出来。孔蒂导致虚晃一枪传底角，球被啊黄思静踢到了底线。我们目前再来看一下比分，64-92。这场比赛接下来的时间还很多，中队看看能不能突破100分。如果能够大胜日本队，将会非常的提升士气。日本队抛了一个，李源往里里拿球，韩旭在要球啊，但是李源没有处理好，好在球权还在中国队这边。这次进攻中国队没有打进，日本队转换进攻，林孝熙在后面跟进将球给上进了。刘嘉诚胡顶拿球给到左侧的李源，日本队的防守开始上强度了。好球，中队打得非常的有耐心，还是以内线进攻为主。日本队突破走篮下，直接被韩旭给防住了，韩旭防得非常好。尤其是协防的时候一步到位。今天在助攻上面呢，中国队是有31次助攻，日本队这边有20次助攻。李源横向转移，黄思静突然传到底线，刘嘉诚护角度出手，这球太难了，但是韩旭神兵天降，来一下轻松打进。比赛剩下最后的4分钟，这4分钟日本队啊可以说是没有机会了，因为分差拉开的太多。虽然日本队第四节连续追分，但是中队这边的进攻火力也是没有丝毫的任何减弱。最后4分钟，中队换回了孙梦然。日本队第二个罚球，韩旭跳起来保护下了中队的后场篮板。杨立伟，孙梦然转过身，黄思京再传，非常的有耐心。98分，只要再打进2分，中国队的得分将突破100分。韩旭今天也拿到16分了。空气嫂子自己拿球把李源给拉出来，中投日本队回应了一个，这个回合中队的防守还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孙梦然策应，黄思静拿球吸引夹击，外线出了机会，李源没有投进。日本队大范围的转移，此球往里内切还是不中，
中国队现在开始放慢节奏了，两个内线联系之后，好球，王丽丽投进了一个长两分，这样一来呢，中国队的得分突破了100分，现在领先的日本队29分。比赛还剩下最后的2分半钟，虽然已经成为了垃圾时间，但是中国队也是没有任何丝毫放松的。看来今天这场比赛也是要狠狠的去教训一下日本队。终于换上了王思雨，马瓜伊夫林，陶仁花，中队夹击，陶仁花护角度出手，中队还在拼尽全力的做防守。这场比赛也能看出呢，我们对战日本队的态度，从赛前从第一节开始，我们就是抱着决心要赢下这场比赛的。好球，王思雨的三分，中队得分来到了103分，漂亮！哇，含蓄的封盖，盖到了田中佳卫，这是要吹了进攻犯规吗？裁判啊，给了王思雨一个进攻犯规。刚才含蓄的盖帽，非常的干净。最后的1分半钟，田中佳伟面对含蓄，不太敢打了。马瓜斯蒂芬尼，突王丽丽，他这边的打篮下又被含蓄给盖掉了。日本队真的是太有自信了，两次打到篮下都被含蓄封盖。中队转换还是出现失误了，田中佳伟突进去啊，一看面前是含蓄，赶紧传了出来。日本队的罚球，比赛只剩下最后的56秒。中队后两球在篮板球上面，中女篮遥遥领先50-19，完全碾压了日本队。什么篮突进去，左手上篮，造成了日本队的犯规。中队最后40秒的时候又来到了罚球线上，好球，镜头给到了日本队替补席的众生相，一脸的没落。日本队最后一锅，弱侧空间非常大，但是日本队出现失误了。这个回合呢，还是王丽丽的防守起到了效果。最后一次进攻，时间刚刚可以消耗完。王思雨压节奏，最后9秒，启动，突到禁区，吊给韩旭，再打。没有打进啊！全场比赛结束，中国女篮105分，大胜日本队。这场比赛啊，赢得真是酣畅淋漓呀！日本队的主教练拒绝跟徐立民握手，这场比赛看来是直接把日本队给打懵了。